欢迎来到丁丁说故事，我是丁丁。小朋友们有参加过运动会吗？丁丁阿姨去年有去参加学校的运动会哦，是参加家长队的大队接力。去跑步的时候，觉得大家一起准备，一起加油，真的是运动会最开心的事。今天阿姨要讲的故事就叫做森林越野接力赛。准备好了吗？开始听故事咯。今天袋鼠小玉老师一进教室，就跟大家郑重宣布，这个学期刚好遇到3年才一次的森林运动会。因为你们是学校的大哥哥大姐姐了，所以我们星星班要出队去比赛，每个同学都要参加。我们从今天开始要加紧练习，赢得胜利。这是小兔子小溪第一次参加运动会，它跳得高，跑得快，运动会有什么难的呢？小溪举手问老师，老师，我们是要比什么啊？是跳高还是跑步？这2项我都很厉害哦。老师拿了一张地图贴在黑板上说，这次的运动会是要比越野接力赛，大家看看地图上的曲线，就是越野接力赛的路线图啦。起点是森林学校门口的小山丘，越过泥巴土地，穿过一大片森林，横跨山谷，最后一段路还要背一个超级重的大袋子。这5段路线代表5种不同的考验，我们要选出最适合的人去跑最适合的路线，大家再分头加紧练习。接着老师在黑板上写下了5个项目，第1个项目是爬山丘，第2个项目是穿越泥巴地，第3个项目是穿过森林，第4个项目是横跨山谷，最后一段则是负重跑步。每个人都摩拳擦掌，跃跃欲试。猪小弟先说，老师，穿越泥巴地一定要派我们猪家兄弟参加的呀，我们每天都在泥巴里面打滚玩耍，我很期待在泥巴里面跑步耶。袋鼠老师觉得很有道理，在泥巴跑步这一项写了小猪家兄弟。老师接着对小鹰同学说，横跨山谷这一项呢，会通过一个很深很深的峡谷，如果用攀岩爬下再爬上通过，时间就会变得非常久。小鹰同学，你是我们班的飞行高手，这一项交给你就没错了。小鹰听到了好开心，飞到天花板，再螺旋状的飞下来说，哟吼，我飞超快，交给我就对了。接下来老师一一跟大家讨论，决定每一项的运动选手。小蚂蚁晨晨反应最快了，所以适合在第1棒起跑。小企鹅琪琪平常走路的时候左摇右摆的，走路跟跑步都不快，但是他很会滑行移动，所以就安排他跑下山坡。树懒同学动作超级慢，也不是运动型的选手，老师就把他安排在穿越森林的路段。因为森林里有很多树，至少树懒在树上移动会快一点点。老师到了负重跑步的时候，跟大家讨论，我们班背着很重的袋子还可以跑步的，只有河马嘟嘟和长颈鹿滑滑。但是最后一棒很关键，我觉得长颈鹿滑滑看起来跑得比较快，可是河马嘟嘟看起来可以背比较重的东西，最后一棒究竟要选谁呢？河马嘟嘟和长颈鹿滑滑2个人都没有意见。小溪提议，还是让嘟嘟跟滑滑比一比，看谁背重的东西跑得比较快。大家觉得这是一个不错的主意，
就到了教室外面，准备2个一样重的大袋子放在他们的背上，让他们比赛赛跑。当老师说预备起，小希看到长颈鹿花花就这样冲了出去，后面的河马嘟嘟看起来怎么有点像在散步啊？小希对嘟嘟喊着：嘟嘟，这是跑步比赛，不是散步比赛。大家听到小希说的都哈哈大笑，河马嘟嘟看起来有一点不高兴，但是河马嘟嘟的脚步越来越快，越来越快，越来越有小跑步的感觉。最后果然还是长颈鹿华华比较快就抵达终点。嘟嘟到终点的时候，很不高兴地跟小希说：我当然知道是跑步比赛，我跑步本来就是这样，没办法一开始就跑起来的啦。你害我被全班的同学笑，下次不准你再这样讲。小兔子小希第一次看到河马嘟嘟生气，他的2个鼻孔撑得大大的，有点恐怖的样子，就马上跟河马嘟嘟道歉：对不起啦，我又不是河马，不知道河马是怎么跑步的，下次不再说你啦。就在大家都觉得最后一棒应该就是长颈鹿花花的时候，花花突然坐在地板上，很痛苦的样子，请老师帮忙说：老师，我好像扭到脖子了，好痛哦，可能是背太重的东西，跑步不习惯，所以才扭到。袋鼠老师连忙去拿冰敷袋，帮花花冰敷，也跟大家说，看来这一次的越野接力赛最后一棒要交给河马嘟嘟啦。长颈鹿的脖子受伤是很危险的，虽然华华跑得比较快，但是它不适合背重物啊。嘟嘟，刚刚老师看你跑得也不慢哦，再加紧练习，一定可以越来越快。从那天起，大家就开始认真的练习，每天跑操场都跑了好几圈。身为最后一棒的河马嘟嘟，觉得自己责任重大，因为他可是决定星星班能不能拿第1名的关键人物呢。所以他练习得特别认真，不但把身上背的袋子重量加重，也训练自己起跑的速度可以越来越快。到了森林越野赛跑的那一天，大家一大早就到场地练习热身，老师召集大家一起呼喊加油口号：星星班加油加油加油！但是万万没想到，这时候大会主席跟大家宣布规则：这次的越野赛跑因为是接力赛的模式，等一下每一组都会发到1根接力棒，从第1棒传到最后1棒，最后1棒呢要带着接力棒冲到终点才算是完成比赛，接力棒可不能掉哦。小希听到这个规则吓了一跳，说：糟糕，我们只有练习跑步，忘了练习接棒。袋鼠小玉老师这才想到说：哎呀，糟糕了，我竟然忘记这一个最重要的规则，太久没有比赛，忘记了，真是对不起大家。不过大家不要慌，我们就现场反应，老师也会跟在选手旁边跑，提醒大家。比赛开始，大家到自己的接力位置做准备。老师马上发现接力棒对小蚂蚁来说实在太大了，马上跟大会反映。大会裁判马上决定给小蚂蚁一支超迷你的接力棒，等到第2棒小兔子小希再换回正常大小的接力棒就可以了。当比赛的枪声响起，小蚂蚁晨晨果然反应非常快，马上就拿着迷你接力棒冲了出去。当棒子传到了小希，另外一队的草原队
大象选手早已经冲了出去。小溪努力的一边跑一边跳，一边维持平衡。因为大象跑步让地板像地震一样，小溪常常重心不稳，差点跌倒。小溪一边跑一边叫着：大象跑步是地震，是地震啊！星星班的同学一棒接着一棒，轮到企鹅琪琪时，好不容易追上了草原队，但猪小弟不小心把接力棒掉进了泥巴坑。猪小弟找不到接力棒，索性就在泥巴坑里面打滚了起来。老师看到连忙指挥着：猪小弟，我有看到接力棒哦，听老师的指示，往左边一点，再往右边一点。还好，猪小弟最后有找到接力棒，继续往前跑。还好下一棒是长颈鹿华华，不但把落后的距离追上，还遥遥领先了草原队。但是传到树懒同学的时候，虽然他已经很尽力了，但还是落后对手一大截。就这样一下子追上，一下子又落后，一路传到倒数第二棒的小鹰同学。小鹰同学往下俯冲，终于在最后稍稍超前了草原队。但是小鹰同学是用他的嘴巴拿着接力棒。就在他快要看到河马嘟嘟的时候，小鹰喊着：河马嘟嘟！哎呀，小鹰忘记接力棒是放在他的嘴上，所以接力棒就在他叫嘟嘟的时候掉了下来，在空中以抛物线的方式抛了出来。小鹰这才想到不对，大叫一声：惨了，嘟嘟，接力棒飞走了，要靠你的大嘴巴接住了。河马嘟嘟马上张大他的大嘴巴，左移右移，想要瞄准接力棒掉下来的地方。河马嘟嘟真的超级厉害，刚好就接住了从空中掉下来的接力棒。小溪开心地帮他加油：嘟嘟好厉害，好会接棒，是接棒高手。虽然河马嘟嘟接到了棒子，但是接力棒的棒子材质非常的硬，嘟嘟觉得他的嘴巴像是被棒子揍了一拳，超级无敌痛，这让嘟嘟觉得好生气哦。大家看到河马嘟嘟两个鼻孔张大又张大，哼哼地喷着气，整个人像发疯一样的拼命往前冲。小溪从来没有看过河马嘟嘟这么生气，当然也没有看过嘟嘟跑得这么快。小溪拍手叫好：嘟嘟加油，嘟嘟加油，越生气跑越快，好厉害！一旁的小鹰听到，马上跟小溪说：河马嘟嘟一定很痛，所以才会好生气。你反而叫他越生气跑越快，这样帮他加油好像不太好吧？还好河马嘟嘟没有听到小溪的加油声。一路上呢，嘟嘟他的后脚一边跑一边踢，就这样一路领先，冲到了终点。星星班的同学早都已经等在终点，等嘟嘟抵达终点时，大家都同时欢呼：耶，第一名！大家一起冲了上去，把河马嘟嘟抱了起来，抛在空中。老师则是马上关心河马嘟嘟：嘟嘟你还好吗？嘴巴会不会很痛啊？河马嘟嘟被大家抛起来以后，知道拿了第一名，好开心，心情也比较平静了，跟老师说：刚刚被接力棒打到真的很痛，我好生气。不过虽然生气，但想着一定要完成比赛，所以就更全心全力的往前跑。没想到我专心的跑以后，竟然就没有那么生气了，拿到第一名好开心。
一旁的小溪还帮忙补充着。嘟嘟，你还跑出史上最快的速度诶！大家听了都笑了。今天是星星班第一次全班一起完成比赛，也是他们最珍贵的毕业季回忆。今天的故事就先讲到这里。丁丁阿姨在休息的时候，有收到很多小粉丝的关心和留言，要来跟大家分享。书成说，丁丁阿姨的故事我可以听好几遍，全部都喜欢，最爱东东侦探了。括号旁边的佑成弟弟说他喜欢赛罗奥特曼，感谢书成喜欢阿姨的故事。丁丁阿姨也非常喜欢东东侦探的故事哦，下一季也打算写伦敦的故事，但是东东侦探需要比较多时间写稿，要请各位小听众再等等咯。阿姨今年会认真让东东侦探的故事再次上架的。最后，小朋友们喜欢今天的故事吗？下次我们再一起听故事吧。下次我们再一起听故事吧。